武媚娘与太子李治情投意合的人性密码是什么？武媚娘与李治之间的情感大戏又经历了怎样的风雨波折？敬请关注《女皇武则天》系列之《用爱情改变命运》。14岁的武则天在进宫之后，唐太宗曾赐给她武媚娘的称号，可以想见当时正值妙龄的武则天的确是一个非常妩媚的女人，照理说这样的女人是应该被宠爱着的，但由于武则天天生的倔强性格以及缺少女人应该有的温柔，性格英烈刚毅的唐太宗并不欣赏徒有妩媚外表内心铁石心肠的武则天，所以在当时他并没有得到唐太宗的宠爱，因此武则天进宫当了10几年的才人，一直没有得到升迁的机会。从14岁到25岁，武则天一生中最美好的一段青春年华都虚度在深宫后院，这个时期的武则天可谓是郁郁不得志。雪上加霜的是，在唐太宗死后，武则天被赶出后宫，过上了一段更加凄苦的生活。但是苍天不负有心人，在唐太宗把皇位传给九子李治之后，武则天的命运终于有了发生逆转的契机。作为大唐皇帝的李治成了武则天可以抓住的最后一颗救命稻草，因为在公元648年，一个特殊的机缘，武则天与实为太子的李治曾经产生过一段暧昧的情感。武则天盼望着与李治能够再续前缘，重回锦衣玉食的后宫。那么作为唐太宗的第9个儿子，李治为什么能够扭转乾坤，最终继承皇位呢？武媚娘又是如何一步步抓住李治这个救命稻草，从唐太宗的才人摇身一变成为了李治的女人了呢？李治和武媚娘之间的情感之路究竟经历了怎样的艰辛磨难呢？中央民族大学蒙曼副教授做客百家讲坛，为您精彩讲述《女皇武则天》系列之《用爱情改变命运》。咱们要讲清楚武则天怎么跟唐高宗建立的联系，还得啊先从唐太宗之死说起。根据《旧唐书·太宗本纪》的记载，唐太宗是在贞观23年，也就是公元649年的5月26日，病死在终南山的翠微宫。导致他死亡的直接原因是痢病。这痢病啊，相当于咱们今天说痢疾，是个肠道方面的疾病。但是呢，早在唐太宗得这个病之前好几年，他的身体已经慢慢的不行了。那唐太宗得的是什么病呢？啊，根据记载啊，他这病叫风疾，就相当于咱们今天说中风，心脑血管方面的疾病。从贞观21年开始，唐太宗就得了风疾了。得病之后，他觉得在太极宫里住着不舒服，因为太极宫啊地势低洼，容易让人觉得气闷，所以呢他就在地势高敞开阔的终南山上修建了一个翠微宫，作为疗养圣地。可是疗养来疗养去啊，这病没养好，倒重了，最后就死在这儿了。到6月1日，太子李治就在太极殿即位，这就是后来咱们说的大唐高宗。那唐太宗一死啊，武则天马上就面临着一个何去何从的问题了，他以后生活怎么办呢？根据北朝以来的惯例啊，皇帝死后妃嫔呢有3种出路。第一种，这皇帝死了，妃嫔呢自己有孩子，那好办了，有子随子，有女随女，跟着孩子到宫外头去当一个太妃，安享晚年，这是最好的一种情况。那第二种情况呢，这皇帝死了，妃嫔没有子女，但是啊人家有一技之长，还能够继续为新皇帝所用，
那这样他也不用出宫，还接着留在宫里头为新皇帝服务。举个例子，唐高祖呢有个薛婕妤，这薛婕妤啊是隋朝的大文豪薛道衡的女儿，家学很好，满腹经纶。所以呢，唐高祖死之后，唐太宗就把他给留下来了，让他呀教育自己的孩子。那他教这学生是谁呀？他教这学生就是后来的大唐高宗。这是第二种情况。这两种情况人数都比较少。那第三种情况呢？第三种情况就是皇帝死了，这妃嫔呢也没有子女，也没有什么一技之长，那怎么办呢？那他们就安排到新皇帝给老皇帝修那别庙里头，或者是安排到国家指定的寺院还有道观之中当尼姑或者女道士。这是最大多数人的命运。武则天呢就属于这沉默的大多数。那武则天也去当尼姑去了。根据唐会要的记载啊，武则天呢是随贫玉立出家，为尼感业寺，到感业寺当尼姑去了。那到感业寺当尼姑啊，可以说是武则天一生生命线的最低谷了。为什么这么说呀？咱们上集刚刚讲了，到后宫去本来就是前途莫测啊，中奖率很低，得皇帝宠爱的机会很少。那现在你到一个寺院里给皇帝当未亡人，什么叫未亡人呢？所谓未亡人就是你这人还确实没死，但是呢你的余生唯一能做的一件事就是等死了，等着死后再到地下去跟皇帝会合了。所以基本上我们就可以说没机会了。但是啊，我有一个观点，不知道大家认可不认可，人在机会面前的反应那是分层次的。第一个层次也是最低层次，我管它叫凡人，就是像我这样的人，机会到了手边都可能抓不住，任由机会悄悄溜走，然后自己再追悔莫及。比这高一个层次的，我管他叫强人。这强人的特征是什么呀？只要有机会来了，一定能抓住他，借助机会走向成功。所以呀，强人也就是成功人士。那再往上一个层次，最高层次了，我管他叫超人。超人呐，他不是等待机会，那是创造机会，来叩开命运之门。武则天呢，就是我所说的这种超人。他即使在感业寺这样的不利条件之中，也能够创造机会，让自己呀走出阴影，走向辉煌。一心想出人头地的武媚娘与太子李治究竟是如何暗度陈仓的？作为唐太宗的第九子，李治又是如何意外成为太子的呢？百家讲坛正在播出。公元649年，唐太宗去世，没有子女的武媚娘作为才人的半幽禁生活也熬到了头，可是命运给她安排的是更加凄苦的尼姑生涯。已经习惯了锦衣玉食生活的武则天在尼姑庵中感觉非常不适应，可是她并没有绝望。此时的她想起了宫中的李治，她准备利用这个关系重返后宫。那么作为唐太宗才人的武媚娘又是如何与唐太宗的儿子李治发生联系的呢？早在他进入感业寺之前好几年，他已经逐步实施这一计划了。怎么回事呢？唐会要有一段记载非常清楚，就讲这件事的，是这么写的：
时上在东宫，因入室阅之。时就是当时嘛，上在东宫，说明高宗当时还是太子。因入室，入室谁呀？唐太宗啊，因为伺候唐太宗的病，就阅之了。这阅是什么意思呢？是喜欢的意思呀。但是放在男女之情上，它就不是一般的喜欢了，它就相当于咱们今天说爱慕。唐高宗李治爱上武则天了。那咱们就不明白了，李治和武则天是什么关系啊？儿子和庶母之间的关系，就是啊，儿子和老爸的妾之间的关系。儿子怎么能爱上爸爸的妾呢？这是乱伦呢。再说了，武则天啊比李治大了整整四岁，李治他怎么会冒天下之大不韪爱上父亲比自己大四岁的妾呢？要想弄清楚这个问题呀，咱们就得先来分析一下李治的性格了。李治是何许人呢？他是唐太宗的第九个儿子，从长孙皇后这个角度来说呢，他是嫡出的第三子，本来当太子是轮不到他的。在他之前，唐太宗已经立过太子了，唐太宗一当皇帝就立了自己的嫡长子李承乾做太子。这李承乾呢，小的时候是聪明伶俐逗人喜爱，但是长大之后就不学好了，啊，骑马喝酒啊，打猎玩娈童，这是五毒俱全。而且呢还因为打猎把腿给摔折了，啊，成残疾人了。这还不算什么，要命的是呢，他有点心理问题，他喜欢学突厥人，没事就把头发披散开来梳成辫子，装成突厥人的样子。更加要不得的是啊，他还喜欢装死人，他装成突厥酋长死的样子，动不动咣当倒地上了，我死了。那他周围的人怎么办呢？他们呢就得装成突厥部落百姓，骑上马围着他这假尸体在那转悠，一边转还得一边哭，一边哭呢还得一边割耳离面，用刀子划耳朵啊，划脸，让血泪河流啊，表现自己是非常的伤心。可是人家正在这悲痛万分的时候，李承乾怎么办呢？他在一跃而起，哈哈大笑啊，说呀，等我有了天下，我就带着几万兵跑到兰州那边去，在那儿呢我就把头发解开，然后啊委身于突厥的首领阿史那思摩，在他手下当个小官，那简直就是天底下最快活的事了。您说这像什么话呀？这是太子该说的话吗？这样的人以后怎么当皇帝啊？这是人格分裂呀。所以呀，唐太宗渐渐的就不喜欢他了。那不喜欢他喜欢谁呀？根据继承法的原则，嫡长子不行了就得考虑嫡次子了。长孙皇后生的第二个儿子，从唐太宗这个角度来说大排行第四，老四魏王李泰渐渐走入父亲的视野了。这李泰长得是仪表堂堂，而且呢爱好文学，当年他老爸李世民不是搞了一个秦府十八学士吗？他也网罗了一些文学知识来替他编书。编什么书呢？编了一本《扩地志》。这书啊可是与众不同。怎么个与众不同法呢？它和言情小说有什么区别啊？它的区别就在于啊，《扩地志》那是讲唐朝的山川地貌，这山川地貌非常重要啊，那是和政治、军事、经济等等关系国计民生的大问题联系在一起的。所以啊，通过这本书咱们就可以看出来了，这魏王李泰他眼界不凡，他可以说是那种胸怀祖国放眼世界的人，挺适合当皇帝的。唐太宗觉得这儿子像我，于是呢
对他的态度啊，慢慢越来越好，比对太子还要好了。李治为什么会突破伦理界限，爱上他老爸的妾，而且比他大四岁的武媚娘的呢？这背后显示出李治怎样的性格密码？百家讲坛正在播出。有心人武媚娘在唐太宗晚年生病的时候，就结交上了太子李治，把握住了改变命运的先机。可是他所傍上的李治，并不是唐太宗最初安排的太子，因为李治在唐太宗的儿子中排行老九，无论如何是轮不到他当太子的。如果李治没有当上太子，也就不会有后来跟武媚娘的一段感情的。那么李治是具有怎样性格的一个人呢？唐太宗最终把李治定为接班人，又是出于怎样的考虑呢？李治最终打动父皇的究竟是什么？那咱们也知道，唐太宗当皇帝当得不光彩啊，他是通过玄武门之变杀死了自己的哥哥和弟弟，逼父皇退位，这才当上的皇帝，就是玄武门之变嘛。玄武门之变就等于给他的子孙开了一个恶例呀，树立了一个坏榜样，就说皇帝是可以争来的，争嘛，谁争得过谁就是皇帝。那这时候魏王李泰看见父亲对自己的宠爱超过了太子，他呢就阴怀夺嫡之志，觊觎皇位了。他就拉帮结派，搞小团体给他造声势。那李承乾怎么办呢？他一看父皇不喜欢自己了，弟弟李泰又野心勃勃，那他也害怕呀，所以呀，他也开始去结交文武大臣，而且呢，还养了一些不法之徒，招了一些亡命徒，想要造反，提前夺权。这些个阴谋啊，酝酿了一段时间了，啊，还没有来得及做呢。到贞观十七年，因为一个其他的案子，就给牵出来了。那唐太宗知道这件事非常生气啊，他呢想我造反起家啊，我儿子再造我的反，这还了得？他决定亲自提审李承乾，问一问你为什么要这样干。那面对父皇的询问呢，这个李承乾呢就说了心里话了。他说呀，我已经贵为太子了，您说我还能追求什么？如果不是四弟李泰苦苦相逼的话，我何至于走到这一步啊？现在父皇您如果废掉我，改立李泰做太子，那我可就真是落入他的圈套之中了。唐太宗回去一想也对呀，他在反思自己，他想啊，我在处理儿子们之间的关系上是犯了错误了。如果现在废掉李承乾改立李泰，那就等于把这个坏传统继续下去了，告诉儿子以后随便争啊，谁争来是谁的这位置，那不行啊，那宫廷就再也没有安静的时候了。所以啊，他思来想去，痛下决心啊，把这个李承乾和李泰双双废弃，谁也不要了。那嫡长子和嫡次子都不行了，按照继承顺序该轮到嫡三子了。也就是说，从唐太宗李世民这个角度大排行的话，老九晋王李治就立为太子了。天上掉馅饼，一下子砸中了这个16岁少年的脑袋，他都砸懵了，没想过呀。那咱们说李治他当上太子了，他具备不具备当太子乃至以后当皇帝的素质啊？他的性格符合不符合要求啊？我呀，把他的性格归为5点特征。第一点，他孝顺。李治是个好孩子，温情脉脉。当年长孙皇后去世的时候，那是贞观十年，他才刚刚9岁，母亲去世了，他痛哭流涕，哀感行路。他爸爸和他舅舅都感动了，都想以后可得好好照顾照顾这孩子。对母亲是这样，对父亲呢
那也不是一般的孝顺。贞观十九年，唐太宗打高丽回来，长了一个毒疮，长了毒疮就不能走路了。李治看见，二话没说，扑上去把这个毒就给吮出来了。这可不是一般人能做到的呀，这都是可以上孝子传的这种孝行了。所以说呀，李治确实是一个好孩子。那第二个特征，他呢有爱，对兄弟也特别的好。贞观十七年，这个太子承乾还有魏王泰呢双双被废，要贬到地方去了。李治就去送行，他呢看到他们两个呀衣衫单薄，随从也特别少，心里就老大的不忍，回头就跟父皇上书说呀，两个哥哥虽然犯了罪，但是呢请您念及父子之情，给他们一条生路，多多的给他们衣食补给，让他们吃得好穿得好啊，这样呢心情慢慢的快活起来，这样呢能够多活几年。可以看出李治对于兄弟那也是眷眷深情，这是第二个特点。第三个特点是什么呢？李治啊聪明。旧唐书高宗本纪说李治呢幼而奇疑，奇疑是什么意思呀？就是比一般的聪明还要聪明，聪明绝顶了，从小就聪明绝顶。李治的这个聪明绝顶啊，主要表现在文学艺术方面，他能写非常华丽的文章，字也写得特别好，可能李唐皇室没有字写不好的，当时是一个流行书法艺术的时代。另外呢，李治他还会谱曲，他自己谱了曲，配上舞蹈，在宫里头演奏，风靡一时啊。所以说呢，李治的聪明主要表现在文学艺术一路，他很感性，有艺术家气质，这是第三个特点。那第四个特点呢？第四个特点就非常重要了，他懦弱。李治的这个懦弱呀，在当时可是出了名的，唐太宗也知道，而且呢非常的担心。唐太宗曾经跟长孙无忌说过这么一段话，说呀，公劝我立智奴，智奴仁懦，得无为社稷忧，奈何？什么意思呢？你劝我立智奴，智奴就是李治的小名啊，你劝我立李治做太子了，李治呢仁懦。这仁懦呀，它是一个粉饰性的词语，那是给人家皇帝或者皇太子用的，用到咱们平常人身上就叫懦弱。说李治他懦弱，以后他管不了这个国家呀，这怎么办呢？但是唐太宗担心归担心，他也不能没完没了整天换太子啊，所以呢还是咬着牙坚持下来了。唐太宗之所以选择李治做太子，看中的正是李治懦弱的性格。在李承乾和李泰已经成仇的情况下，唐太宗果断地选择了性格温和的李治，为的就是要保全自己心爱的三个儿子。李治之所以当上了太子，是因为沾了性格的光，但是这种性格要是治理大唐帝国，还是让唐太宗放心不下。但是尽管如此啊，李世民晚年没少为李治做安排，针对他这个懦弱的性格，他做了好多事情。比如说李世民晚年身体不好，但是呢他还到处东征西讨，打高丽，打薛延陀，那目的是为什么呀？目的就是给儿子奠定一个和平的国际环境啊，他怕儿子以后打不了仗啊。还有唐太宗晚年呢杀了几个有性格的大臣，那也是为了给儿子奠定一个比较良好的国内政治环境啊，他怕以后儿子管不了这些桀骜不驯的大臣呢，所以还不如先收拾了。还有啊，李世民呢在临终之前给李治安排了好几个顾命大臣，这也是针对他懦弱的性格呀，希望把他扶上马再送一程，做了好多事儿。
所以说呢，李治这个懦弱呀，当时是很重要的一个特征，尽人皆知。最后一个特征什么呢？李治啊，对于年长的女性有很强的依赖心。咱们说他母亲死的时候，他就非常的悲伤，这个呀还可以理解为小孩对母亲很自然的那种依恋之情。可是啊，李治长大了之后还是这样。他的母亲死后，他的父亲呢就给他安排了薛婕妤当老师。薛婕妤啊，在一定程度上就取代了母亲的角色了。那李治长大都当皇帝了，薛婕妤呢觉得自己的任务已经完成了，他呀想当尼姑去。李治这时候就舍不得了，他说，师父，你当尼姑可以，我在大内给你造一座寺，你就在宫里头出家，这样呢我想你的时候就能看到你。所以说呀，李治对这种年长的有权威性的妇女，他的依恋是一以贯之的，从小到大都是这样。所以现代学者一般认为李治有恋母情节，这个呀不是空穴来风，他确有其事。咱们一定要清楚，李治爱上武则天的时候已经是唐太宗的晚年了，皇帝行将就木了，武则天知道要给自己找出路了，所以当他看到李治表现出好感的时候，他一定会力促这件事儿尽可能的深入发展下去，把这个浅浅的月枝啊变成深深的两情相悦。依他的性格，他必定会主动的去迎合太子，乃至追求太子。所以说在这个时期，武则天啊就已经走过了他和李治感情三部曲的第一步了，我管他叫病榻偷情。在唐太宗的病榻之前，就和李治啊暗中的投桃报李了。在唐太宗的病榻之前，和太子李治两情相悦，这需要多大的勇气啊！武则天她做到了，但是啊，咱们也必须明白，仅仅依靠感情，特别的是君主的感情，这个呀是极端不牢靠的。武则天和李治固然已经在唐太宗的病榻之前两情相悦了，但是李治当了皇帝之后呢，并没有特殊的照顾武则天，他还是让他跟着其他的妃嫔一块儿到感业寺当尼姑去了。面对母仪天下的王皇后和宠冠后宫的萧淑妃这两大竞争对手，武媚娘究竟是如何做到鸠占鹊巢的呢？敬请关注《女皇武则天之圣女也有春天》。原本性格温柔懦弱的李治，在激烈的太子之争中渔翁得利地当上了太子，并在唐太宗死后登上了皇帝宝座，而武媚娘此时却不得不进入感业寺去过清冷的尼姑生活，从此两人天各一方。晨钟暮鼓不但没有让武媚娘看破红尘，反而培养了更现实的人生看法。她要靠自己的努力改变自己的人生命运，她要抓住李治这颗最后的救命稻草。那么武媚娘究竟是如何向李治展开情感攻势的呢？拥有三千后宫佳丽的李治，还会记得当年情意绵绵的武媚娘吗？在君王的心里头啊，江山总比美人要重要一点。李治当时是青年登位啊，面对着整个一个大唐帝国，他很紧张，怕自己办不好，所以呢他父亲是三天一上朝，他是一天一上朝，每天都接见文武大臣，访查民情，想要当一个好皇帝。在这种情况下，他当然把武则天暂时的丢到一边去了。那咱们想武则天当时的心情，那是何等的郁闷呢？可是郁闷也没有办法呀，只能先跟着其他人一块儿到感业寺住下再说。可是啊，武则天她的非凡之处就在于，
即使在感业寺这样不利的环境之中，他也不放弃希望，而且呢，他也有足够的能力去把这个希望变成现实。他怎么办的呢？在感业寺里头啊，他还努力维系着和唐高宗之间不绝如缕这个感情，让这份感情啊牵着唐高宗的心。那咱们说证据在哪儿啊？你怎么知道武则天即使在感业寺当尼姑还是不甘寂寞，继续牵着唐高宗的心呢？这可是大内密室啊，史料中确实不会留下记载。可是啊，武则天他自己写的一首诗透露了重要的信息。这首诗的名字叫《如意娘》，是这么写的：看珠成碧丝纷纷，憔悴之离为忆君，不信笔来常下泪，开箱验取石榴裘。什么意思呢？我呀，相思成疾，心神恍惚，以至于把红的都看成绿的了。这就是第一句啊，看珠成碧丝纷纷啊，要闯红灯了。那第二句，憔悴之离为忆君，我为什么如此憔悴啊？不就是因为我在想你吗？第三句，不信笔来常下泪，你要是不相信我最近经常流下眼泪的话啊，第四句，开箱验取石榴裙，你就打开我的衣箱看看我的石榴红裙吧，那上面可是洒满了斑斑泪迹啊。这首诗啊写的是情真意切，后来的大诗人李白看到之后呢，也不由得爽然自失，觉得自己不如武则天。这个时候啊，武则天呢是前途渺茫，但是呢他还存着一线希望，这个希望就是他和唐高宗之间的感情，所以他把全部的赌注都压在唐高宗身上了，怎么能够不相思成疾看珠成璧呢？那这首诗他写了之后，咱们说他怎么处理的呀？会不会和那个石榴红裙一块压到衣箱里了？不会，绝对不会啊！这首诗是干什么用的呀？对于武则天来讲，这就是一封情书啊，情书是用来表白的呀，它还不是一封普通的情书，它是叩开理智的心扉之门，也是叩开武则天自己命运之门的敲门砖。武则天怎么会把这么重要的敲门砖给压在箱子底儿，不让它发挥作用呢？所以呀，她必定是通过什么渠道把它发出去了，给李治了，让李治知道啊，此地有这样一个尼姑，她过去和你有那样一段感情，现在她可还想着你呢。这就是咱们说武则天和李治感情三部曲的第二部，我呀管它叫尼寺传情。从病榻偷情和尼寺传情可以看出，武媚娘是一个很有心计的女人，她为了改变自己的命运，不顾世俗，向李治展开了猛烈的情感攻势。可是鸿雁传书毕竟解决不了根本问题，他最终要的是能够重回后宫，与李治朝夕相处。然而面对残酷的现实，武则天即便一生坚强，这时候也只能以泪洗面。公元650年，武媚娘终于获得了与已经顺利继承皇位的李治一个见面的机会，那么她是如何把握这次千载难逢的机会的呢？武媚娘究竟使出了怎样的杀手锏，才最终打动了李治的呢？请继续收看《女皇武则天》系列之《用爱情改变命运》。那是在唐太宗死后转过年来，
也就是永徽元年的5月26日，唐太宗周年忌日这一天啊，李治呢到感业寺来行香来了。行香就是上香啊，烧香，这是唐朝的一个社会风俗。魏晋南北朝以来，随着佛教在全社会的流行，它的一些礼仪逐渐渗入了老百姓的日常生活之中，后来呢又上升成为国家礼典。所以啊，根据当时的礼仪制度，李治他需要在唐太宗死的周年这天到寺院里烧香，给他祈福，同时呢表达自己的思念之情。忌日行香是一个规矩，必须要这么做。但是究竟选择哪所寺庙，这可是皇帝自己说了算的了。那李治放着长安城里那么多宝刹名寺不选，偏偏选中了武则天所在的感业寺，那就说明啊，李治没有忘掉武则天。那两个人在寺里见了面了，干了些什么事儿呢？根据《唐会要》的记载啊，上因忌日行香啊，见之武士气上意潸然，两个人就面对面的潸然泪下。这个事情啊，有好多学者呢不认可，他们认为这是不可能的。理由很简单，忌日行香是个国家礼典，唐高宗肯定有大批的随员，感业寺的尼姑也不是武则天一个人呐，两个人在这样的场合之中怎么能够相对而泣呢？但是啊，我认为这条记载是正确的，这个事情它必定发生过。我有三个理由。第一，文本的理由。《唐会要》是一本经得起推敲的史书，保存了唐朝大量的原始资料。它和现在咱们街头小报不一样，不是专讲绯闻的，它没有必要制造这么一个谣言出来。第二个理由，人情的理由。武则天在感业寺待了一年，她盼什么呀？她就盼李治啊，盼星星盼月亮，盼得深山出太阳，这太阳就是李治。现在李治来了，他怎么能不张开双臂拥抱光明啊？再说了，军心难测呀，今年想着你，明年可能就想着别人了，所以皇帝好不容易来这么一次，怎么能不抓住这个机会啊？第三个理由，性格的理由。咱们说了，武则天她是一个敢冒险的人，他的父亲武士约当年就肯冒身家性命之险追随李渊造反。武则天本人他在唐太宗的时候也有过出位之举，他不怕赌博，他愿意赌上一把。所以呀，这个时候他是纵使身边有千军万马啊，我的心中只有你。两个人就这么执手相看，泪眼竟无语凝噎了，面对面的潸然泪下。这就是武则天和李治感情三部曲的第三部，我管它叫执手激情。那李治是一个多情敏感之人呢，面对着武则天这样一番激情表白，他的心怎么能够不被彻底俘虏呢？那到此为止，武则天和李治的感情经历了病榻偷情、疑似传情、执手激情，已经走完了该走的所有步骤，可以说啊，是万紫千红安排尽，枝杈春雷第一声了。那么这一声春雷是谁为他打响，或者说这个机会是谁为他创造的呢？请看下集《